大家好，我是兔子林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Ellie。我们今天来到了两国车站，今天要在这附近体验一下相扑文化。那赶紧出发吧 ！Go！ 我来到了这家两国站旁边的一个相扑观光旅游中心，然后在这边我们可以看到一个双圈的相扑场，双圈。国际馆，也就是每年举行大相扑的地方啦。然后平时，如果不比赛的话，这里是有一个博物馆可以免费参观哦。那我们赶紧去看一下吧。有看到相扑运动员？对呀、啊。力士们的手印啊！好的，那我们现在来到回香苑的旁边，这里是旧的国际馆馆基，它是从天宝四年（1833年）就开始进行相扑比赛的场所。